是很喜欢用麦克风，但是我最近的声音有点糟糕。不要用啊！好，感谢大家在隆冬的时候还来今天的 How Church， 然后参与今天的课程。我相信有很多人还没来，可能还在加班，因为年底了，而且明天可能想早点休假。其实我今天也本来想加班，但我是今天老师说一定要来。那我今天想要讲的东西是彼得后书哦，然后其实这个是我新准备的内容，然后和之前我上的课不太一样，然后也是我还没有在我们小组里面体验过的课程。因为我觉得我之前有体验的，我第一次准备的课程我还蛮喜欢的，但是我想那一次我已经讲过了，所以我没有打算要讲那个。然后呢，后来我再体验一次，我觉得我蛮不喜欢那个内容的。那最近因为一些思考上的一些历程，我对一些东西做一个研究，然后我想说再趁这个机会把它体验出来。那因为准备有点仓促，所以应该都是新的，所以保证我要偷偷讲一句话，请这句话消音，就是连老蔡都不知道我想要上这个。但是我今天下午有给他东西啦，所以完全对，所以如果大家有疑虑的话，请针对我。OK， 好，那我们要讲彼得后书呢，因为其实圣经在后面的一些书信里面，他们其实都大家对他们的认识其实都是又短而小这样子。而其实呢，在后面的，若大家曾经有认真的看过一些研经的材料的话，会知道其实，在圣经后面的一些书信是有比较多争议的。就包括说，很多人会在整个圣经的过程中，或者整个神学研究过程中，会有很多人，比如说雅各书到底要不要排进去啊？这个大家可能都有听过，但是如果你真的更认真去研读的话，就说原来这件事情真的很认真的被讨论过。或者说，其实彼得书信某种程度来说，它也是一个比较具有争议的书信。那当然，在我们现在在座的每一位，我们是不需要质疑彼得后书的真实性的，因为我们都是很纯正的信仰，而且这些东西都争议过了，所以我们都不要管它。但是我必须要跟大家讲，在历史上它是曾经很多时候被拿出来讨论过的事情。那为什么讨论呢？有几个原因，反正大家就当做知识听听哦。因为彼得后书呢，他们说前后书其实整个前后书的文笔是差很多的，哦，这是一个大家质疑的点。然后还有人质疑说，为什么彼得后书讲的东西，其实在1世纪的教会没有遇到，是在2世纪的时候教会才遇到。所谓的诺斯底主义的兴起，主要是在2世纪之后的教会才遇到的事情。然后他们说，为什么彼得可以预先知道这件事情？然后还有很多其他的东西都，还有一些在比较教会初期的时候，彼得后书比较少被引用，这些都造成在对彼得后书的正典有所疑虑。那这个大家听过就算，你当做常识知识。但是我觉得有些时候研读圣经，这就是它有趣的地方，就是说在这些辩论的过程中，你反而会看到它为什么是被我们认为是正典，放在圣经里面，以及它独特的重要性。那我先讲很快的把它的一些基本的东西带过去之后，我会进入我今天想要特别分享的内容。那这个东西是我摘录自网络的一些资讯。也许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其实最近如果大家对研经有兴趣的话，都会知道在网络上有越来越多的教材。那这些教材其实我们都要感谢大陆人，因为在大陆呢，他们其实不是很有机会大量的出版很多书，但是他们却有很多的门徒，而且这些门徒越来越都会上网，所以他们就偷偷的把很多的书变成了网络资料，然后放在网络上面，所以现在都不用买书，你直接看到那些东西，你就知道它是出自于哪一本书。那他这讲很清楚，他说本书是一般书信，就是说它不是针对某一个教会，也不是针对某一个人，而是呢是写给所有的基督徒的，它是写给一个教会群体的。然后第二点，就是本书是一卷防备异端教训的书，所以我们也可以再看到说，在教会建立的初期，其实异端就已经开始出现了。然后再来，本书是一个强调知识重要性的书信，知道和知识同类词共用了16次之多。然后本书是一卷印证释经乃出自于圣灵感动的书信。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话，就知道，它是
然后他就会说什么经上或经书一词的原文是有神吹气或感动注书的意思。哦，这个我们看过就好了。本书的重要性，本书提供了教会重要味道材料。也就是说，它其实为什么那么重要？其实某种程度来说，它是因为它已经在那个时候开始去提醒大家不要去跟从异端的道路，所以这个书信在所有的新约书信里面，它其实是有它独特的角色和地位。然后它有写关乎生命和敬虔之事的进阶，也就是我们对彼得后书很清楚的知道那个又有了什么又要什么，有了什么又要什么的部分。然后还有呢，他提醒我们怎么样去了解怎么样看圣经，还有他讲的末日和审判，以及天地都要被烈火消化，这些部分是他比较独特的部分。那最主要他想讲的，其实呢，如果说你整个看过了彼得后书的话，他其实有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我们怎么样建立在神里面的真知识。也就是说，我们要透过建立在神里面的真知识呢，来去抵抗所谓的异端的那些引诱。所以他说最后嘛，留意并纪念经上的话，坚信主的应许，不可被假师傅所引诱的异端所欺骗，这样就可以使我们自己无可指责，安然见主。这是他的主旨要义。好，大纲，大家看完大纲之后就知道，他真的很强调真知识。我把这个大纲拿出来，第一件事情是，可能大家还没有看，就在来之前，因为我上次上课没有跑过来跟大家讲我要上这本书，所以大家没有机会看一遍，所以我们赶快看一遍，就是他到底在讲什么。其实他就在讲很多的关于真知识的追求啊、内涵啊，然后假师傅和异端啊，然后还有天地的最后的结局，还有希望我们在真知识上有所长进。所以他整篇他其实是要不断的提醒我们怎么样去建立在圣经里面的真知识。好，那在这个过程中特别的去岔出来去讲一段彼得前书所讲的异端到底是什么。其实呢，就像我讲的一样，在我查经的过程中，诺斯底主义它其实比较是在不是在教会初期的时候，就第一世纪的时候，或使徒都还在的时候就出现的一个教训。所以他们现在所面对到的不是所谓的诺斯底主义，而是诺斯底主义的前身。大家应该大家都知道什么是诺斯底主义吧？有人摇头了。好，太好了。那我们就先看一下这边，我们知道我在讲到诺斯底。好，那也就是说。所以它其实它里面主要在讲的东西，有包括了这些异端的呈现，都是在经文里面所写的，就是说，他否认了耶稣的主权。我想我们还是来与经文做个对照好了。好啊。好。他否认耶稣的主权嘛？这里他说，彼得后书2章第1节，不过在子民当中也出现过假先知，照样在你们当中也会有假教师，他们偷偷引进使人灭亡的异端，甚至否认那救赎他们的主，给自己招来快速的灭亡。他说他否认了耶稣的主权。他们自己不守道德，把他们淫乱的生活方式传给别人。然后再来他说什么？就异端会有什么样的状况？他把律法在基督徒生命的地位呢贬到最低点。为什么？因为他们说我们想要传的是让人自由的一个福音。所以自由，他们异端认为自由就相对于律法，所以呢，我们就不要守律法，因为我们要自由。所以呢，他们就开始强调了无限制的自由。在彼得后书第2章第10节这里，他怎么说呢？尤其对那些随从肉体而在污秽的欲望中生活、轻视主权者的人，更是这样。然后之后他又说了什么？12章12节那里，他说这些人就像没有理性的动物，生来就是靠本能的，为了捕捉和宰杀的，
他们亵渎自己所不明白的，也将在自己的衰朽中被毁灭。他们行不义，就得不义的酬报。他们把白昼的放荡当作是享乐。我把最重要的讲出来好了。说到第几节？最后21节这里，他们说，因为认识了义的道路以后，背离那交托了他们的神圣诫命，对他们来说，倒不如不认识还好。其实到了那个地方，其实很多的异端，他们所强调的都是我们有更好的道理，我们有比那些他们使徒教导你们更好的道理，就是呢，你只要去相信我们的这时候我就要讲到稍微有点讲到诺斯底主义了，就是说，其实这对于诺斯底主义来说，他们，我想这里面应该有人会比我更清楚啊，所以我粗浅的讲一下，大家如果有问题的话，请纠正我。我看到素成不断在点头，然后还有上天哪！请不断的指教对。好，为什么我们会说他们那么强调的说肉体和那个灵魂的差别？因为所谓诺斯底主义，它就是一个二元论，他认为肉体和灵魂是分开的。所以当我只要灵魂得到自由的时候呢，我的肉体无论做什么样的事情都不会污秽到我的灵魂。所以呢，他们就开始在讲说，所以你会看彼得后书，他就不断在讲说，为什么这些人他们不断在传讲的是肉体的放纵？因为他们相信我的肉体的放纵已经不会影响到我灵魂的救恩了。无论在肉体怎么样做，我的灵魂都已经得救。所以这是一个诺斯底主义一个比较浅显的说法，不过它有更深的东西。OK 吗？有没有谁要帮我补充？稍微可以稍微帮我补充一下。没有，你讲得很好。对啊，差不多就这样。大致上这样，不过它有更深层的东西，因为它其实有点是从希腊的哲学出现的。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那个是一个希腊化时代，它有点从那种柏拉图里面的理想流出来，然后他认为说这个世界有一个理想的层面有个肉体的层面属于肉体的都是很糟的属于灵魂都是很高尚的可你可以透过一些方式把你从里面抽离出来然后你就可以拒绝你肉体的很快，然后一切东西其实如果大家没有对于现代这个世界的思潮很了解的话，你就会知道说这些东西其实和现在的社会有点像，因为现在社会就是不断的在讲我们灵魂的提升的过程中，也不断的在放大我们的肉体。如果大家对于这个世界所谓或者说什么新New Age或者什么人本主义，大家都会，如果你很清楚这些后现代的浪潮的话，你会知道说，其实现在也是这样，我们不断的在花钱去上很多心灵上的课程，让我们的灵魂可以提升。可在提升的过程中，其实我们只是在让我们的灵魂提升，让我们肉体呢在做很多很糟糕的事情。然后人呢开始在这个过程中把自己的灵魂和肉体分开来，然后希望透过这个来得到心里面的安宁。但是彼得就说这是错的，这是异端。OK， 好。然后异端嘲笑基督复临的应许，相信救恩是现世而不在于复活。在彼得后书，这是写在彼得后书第3章。彼得后书第3章，他花了很多的时间去呈现耶稣他将要来的状况。之后世界会被烈火烧掉的状况。他说我们在这个世界上盼望的不是这个世界上的生活，而是末日之后救恩临到之后的那个时候生活。但是在那个时候异端里面已经开始在讲，我们要你就现在我们救恩已经来啦，所以我们就尽情的欢乐其实有很多他们在传讲这种道理，反而把人引诱到了更不敬虔的上面那最重要，其实异端他们很强调知识，认为知识可以使他们脱离道德的约束但其实里面其实我后来有查过这个字我稍微的查一下，但是我不会发音所以大家不要逼我发音。就是其实，在彼得后书里面出现2个跟知识有关的字，一个叫做那边的 GNOSIS， 后面是 EPGNOSIS 那其实
后面的那个字，前面那个字比较多用在一般的知识上面，或当彼得他所说到知识的时候，他都会用到这个字。而后面的那个知识，它很多时候它跟什么东西连接在一起？它会跟认识耶稣连接在一起。所以当你有机会可以去查这个希腊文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字很多时候跟认识耶稣连接在一起。比如说彼得他认为你在获得一般知识和你认识耶稣所得到那个知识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可以用不一样的字。他说我们得到这样差别的时候，其实我们想追求的是真正的是认识耶稣的一个真的知识，所以我们才说彼得后书它为什么有一个很重要的贯穿中心的一个概念是把真知识引诱起来，去带出来，因为它必须要对抗异端所带来的很多的其他的知识。那我其实从彼得后书里面，我真的想要去分享的东西，其实就是这个部分，是我们怎么样可以去得到从圣经里面的真知识。好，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就是说，彼得后书里面他去说到的真知识，也就是说，他希望我们去建立对真知识的了解。那我们在彼得后书第1章19到21节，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时候来一起念一下这个经文好了。好，那我说1、2、3，你就一起念好了。1、2、3，起。我们必有先知更确的预言，如同灯照在暗处。你们在这预言上留意，直等到天发亮，诚心在你们心里出现的时候，才是好的。第一要紧的，该知道经上所有的预言，没有可随私意解说的，因为预言从来没有出于人意的，乃是人被圣灵感动，说出神的话来。为什么要引用这段经文？是因为这个经文其实我们 P class 也会去上，然后最主要就是他要说神的，就是说圣经里面所说的话都不是出于人，都不是出于人的意思，但是其实这一句话有时候也会让我们去开始去思考，或者是说去想说，那我们到底我们每个人是不是都可以去充充足足的认识圣经？我想问大家，大家会不会在座有哪些人会觉得说，其实好像我们不一定可以完完全全认识圣经啊？还是说我是不是一定要去上神学院的课才有办法认识圣经？有没有人会有这样疑惑的？或者说我一定要去读希腊文才能认识圣经？我没有了，很感谢你举手，因为这是我今天想要讲的东西，就是说我们圣经到底是一个，就是说当他说不能随私意解说的时候，那我们到底要站在一个什么样的角度去建立我们对圣经的认识？我们是不是一定要有很多的神学底子啊？然后我们是不是要开始去认识希腊文，或者是我们会觉得说，只有在台上讲课的人，然后才能帮助我们认识圣经？那第一个我想讲就是，其实这绝对不是的，因为我们在这堂课开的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说，只要你是平信徒，你也可以有机会建立一个团体，然后在这个团体里面做一些对圣经一些深度的专业。那当然上课是一个恩典，就是说对我们来说是个恩典，因为有机会跟大家讨论，绝对不是在帮大家上课，我觉得是个讨论的过程。但是呢，可是其实也会有人会觉得说，那我到底要怎么样可以？不是透过诗意解说圣经，而是我们可以知道圣经到底是什么。其实我们在看《申命记》第6章6到9节这里。那我们还是一样一起念。1、2、3，请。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话，都要记在心上，也要殷勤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又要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你的城门上。这个是神在旧约时代对以色列人的一个期待。那在这里面期待里面，更重要的是，它不是只是要以色列人去背诵经文，好像我们小时候去背那些我们根本看不懂的古代的诗啊，然后什么长恨歌啊什么的。我们可能以前都不懂，就要背。
但是神的期望不是这样的，神的期望是什么？他说你要教训，因为他说呢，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去谈论神的话语。那我觉得为什么要把这段经文写出来？因为我觉得，原来神对我们，神怎么样看我们对神的话语，它是用我们要常常去谈论的一个角度。也就是说，当我们怎么样去建立在圣经上面一个真知识，我觉得谈论是一个很重要的过程。也就是说，我们平常的 GQT 不是 QT 是 GQT， 是一个很重要的过程。然后说有机会的话，我们大家有机会一起灵修，然后分享我们对某个主题的看见，这是个很重要的过程。为什么？因为我们要谈论。那透过谈论，透过跟一个门徒群体的一个讨论的过程，我们其实可以更认识神，而且可以避免失忆的解说。其实我在这个时候想要去分享一个我在另外一本书上面所看到一些关于圣经的描述。他说其实圣经有很多的特性，在神学里面所建立的，它认为圣经有很多的特性。可能是我没有把它完全背起来了，不过大概就是什么权威性啊、充足性，然后圣经无误。就是说圣经已经充充足足的跟我们讲他所有该讲的东西了，圣经没有错误。然后圣经呢然后一个很重要的是，圣经是很清楚的。也就是说呢，什么叫圣经很清楚呢？就是说，圣经的清楚是指说，圣经在其写作上面，可以使所有愿意阅读它的人呢，只要你愿意阅读圣经，而且你在阅读圣经的过程中，你愿意寻求神的帮助，而且你愿意顺从，你都可以去明白神的教训。那为什么要这样讲？其实那本书里面他提到一些东西。他说，比如说好了，耶稣讲到，他从来都没有说，这个东西是几千年以前写的，所以你们不知道是应该的。耶稣都没有这样讲，耶稣都只说，你们不知道是因为你们小信啊，或是你们不知道就是因为你们还不知道。所以我今天来让你们知道。耶稣他从来都没有说门徒会因为时代的隔阂而不懂旧约。可是其实大家不要忘记了，在那个年代，不是每个人都会看过圣经。那个年代，每个人看圣经的机会只有在会堂里面，然后他可以想象那个画面，就整个会堂可能就只有一本，然后不是一本，是一卷，然后可能每个会堂那个时候要有人出来，然后大家开始有个人念，不是每个人家里面都有的。可在那个时候，耶稣就已经开始要求他听他话的人去认识圣经这个东西，而且耶稣没有说你们今天有机会可以不认识他，所以耶稣已经相信圣经对每个人的认识都是必然。然后第二个呢，新约书信大部分是写给平信徒，这个大家应该都，除了少部分的书信是写给个人以外，其他大部分都是针对教会所写的。也就是说，他们会希望这个书信当写给教会的时候，会希望在教会聚会的时候去念给大家听。也就是说，当使徒在写书信的时候，已经预设了我的书信是要写给每个人看的，不是写给教会听的，不是写给某些可以讲方言，不是写给某些有讲到智能的人，而是写给所有人看。然后再来第三，人需要有道德和属灵的品德，才能正确明白圣经。在哥林多前书2章14节，他这里说，属血气的人不会领会神圣的事，反而以为愚拙，并且不能知道，因为这些事唯有属灵的人可以看透。其实对这一段的理解，我会认为说，其实有两个部分啊。第一个是说，当我们想要认识圣经的时候，神会赐给我们灵性去认识这本书。可另外一部分也是，当我们心里面有我们自己的私心，当我们不愿意对圣经的权威去顺服，当我们对于有一些东西我们想要跳过去，我们想要 skip， 我们想要用比较简单的方式去处理的时候，其实我们反而就在那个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去理解神为什么要透过这样的信仰告诉我们，我们就会落入一个用诗意解说圣经的一个过程。但是相对来讲，其实圣经都是，如果我们没有所谓的自己的私心，如果我们没有一个
想要透过自己，比如说我们可能想称自己为义，或我们想要忽略去面对我们的罪状况下，圣经的态度应该是很清楚的。然后大家这时候就会说，可是圣经态度那么清楚的话，为什么在圣经的历史中会有那么多的相异的这个神学的一些问题呢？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如果圣经真的那么清楚的话，为什么会有那么多教派？那为什么会有有人说因信称义啊，然后有人说还有什么？有很多婴儿受洗啊，然后有很多的不同纷争的东西跑出来然后如果你真的有看过神学的话，就会知道有更多什么归正神学啊，然后每个教派所相信的东西都不太一样啊，课文也有课文主义啊，然后很多，然后还有包括一些争议，比如说什么预定论啊，或者说受洗观的不一样啊，然后是不是可以然后或者是受洗方式的不一样，为什么会有这些？为什么如果圣经真的那么清楚的话，为什么会有这些部分的不一样，或是有这些部分的争议？其实当我去准备这个课程的过程中，其实我还想要去再准备某个东西，但那个东西我没有那么长的时间可以去准备好。可是我真的想要准备的东西是说，我想要透过这一次的灵修去呈现的是，或者在你心里面去思考多一次神学在我们生命中的重要性。但是这个东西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架构，我还没有找到适当的书，所以我没有办法，这次还没有机会跟大家分享。那为什么我想要去准备这些东西，或者说我为什么觉得照理说神学是很清晰的？我觉得神学是因为我觉得神学在我们生命中是很重要的，那个东西是我们每个人所不应该去忽略的东西。可是那些东西也不应该很遥远。神学不只在神学院里面，可是这个东西也不应该很随便，就是它不应该只出现在我们每天的生活中，好像我们都会说我们教会比较像实践神学啊，就是我们每天看一段，每天说那我们把这一段活出来，然后上下文就那是昨天的事情，上下文不管。很多时候我们就是这样啊，灵修的时候每天，然后以前我记得对我生命中最严厉的挑战，或是就说，请问你记得你早上灵修吗？然后我就花了5分钟想一想说我想到了。那更尴尬就是，那你记得你上礼拜的吗？那我知道有人会很认真去灵修啦，比如说像曹野以前他就会说他每个礼拜6会把一个礼拜的灵修再整理一次这样子。但是我必须承认我没有那么认真。所以很多时候就是你今天灵修完，就大概明天可能就是感觉好像昨天的东西又是新的一样，尤其在看旧约的时候。但是所以很多这种东西会让我们觉得我们跟神学很遥远，但是其实老实说，神学却又是那么的靠近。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其实神学它一个很重要的内涵在解决我们生命中所遇到的人生的历练或过程。比如说，当我看到了，我觉得我为什么对这个东西那么会有一个想法，是因为当我看到了圣经上在讲一些死后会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其实它需要一段整理。就是说，比如说论到那些已经睡了的人，我不愿你们不知道，怎么样，他在讲死后的世界的时候，他在讲我们怎么样会一起复活，同得救恩的时候，我想到是很多教会已经走的人，我想到是神学在那个时候应该要出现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去安慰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怎么样可以去对死后的生命有盼望。可是如果我们没有认真去建立这一块的话，我们永远都在讲一些比较基要的部分的话，其实我们是不会去建立我们生命中真正的盼望。而在新约里面，你可以看到很多的书信，就是在解决这样的问题。他在跟随着教会的成长，在一步一步帮教会解决他们当下所遇到的问题，包括异端的问题，包括第一代门徒可能估计过世的时候，包括他们盼望着末世要来的时候，却还没有盼望到的时候，神学在试图在讲论一些事情来帮助他们解决他们的问题。所以我觉得神学是很重要的，但是神学的确它有它一定的程度。那所以我先讲这一段的内容。所以讲完圣经的清晰性之后，我想再回到彼得后书，我们再看一个部分。我觉得这个可以说是一个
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就是其实神给我们足够的信息，让我们不断的成长，和不断的在认识他，我们的经典上面不断的进步。为什么？因为彼得后书他这里是这样写，他说神已经，如果有机会大家可以回去看这两段，今天我们就不一定要念哦。但是他讲得很清楚，就是说神已经那时候彼得写得很清楚，他说神已经跟我们讲了，所以我们应该可以不断的进步。但是呢，今天我要再跟你们讲，因为你们可能会忘记，这是彼得后书第1章里面最重要的讯息，就是神已经都跟我们讲了，你们也知道了，所以我们应该不断的进步。但是你看哦，他后书1章12到13节，他就会说了，你们虽然晓得这些事情，而且你们在已有真道上坚固，我却要将这件事情常常提醒你们，而且要在趁我还在世的时候提醒你们，激发你们。他说你们都知道了哦，但是可能会忘记哦，但是可能会有人来骗你们哦，所以你们要不断的成长。这是彼得后书在第1章就讲清楚他的立场。我相信这也是神的立场，就是对于圣经或对于一些基本的东西，我们都已经知道了，那个就是我们最基本的东西。我们从那个地方开始，我们需要不断的再继续建立我们其他的真正的知识。可是，当然我刚刚讲我们有很多什么还不了解的地方，或者有些神学它是冲突。哦，那我自己参考资料，我自己有2个归纳。哦，就是第一个归纳就是说，如果对我们来讲还不了解的东西，第一个可能是什么？我们可能在寻求一些圣经本身，其实它本来就没有打算说得很清楚的东西。哦，这是有可能的嘛？我想讲的东西说，这真的是对我来说啦，我不知道对大家来说去怎么思考神，但对我来说，我一直都把很多对神的了解当作是很多新的东西在认识，或是我也相信我没有办法完全了解神。我相信我没有办法完全的了解神哦，因为怎么讲呢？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件事情哦，就是神啊，他是一个根本不是活在我们这个次元的一种存在哦，神是一个，你懂吗？就是比如说我们就会讲一个很简单的道理，就是说你怎么样跟一个蚂蚁讲立体的东西，因为蚂蚁，大家如果这是蚂蚁的话，蚂蚁它只看到2次元的东西，所以它只看到平面，它不知道什么叫立体。所以他在他们思考中，他们没有那个正方体，你知道，他们也没有圆形，他们的生命就是由平面构成。所以对我来说，我会觉得说，其实神的计划或神很多的东西，我是没有办法参透，我也没有办法了解的。而在圣经他怎么说？他说，在申命记29章29节内，他说，隐秘的事是属于耶和华我们的神的，唯有明显的事是永远属于我们和我们的子孙的。好叫我们遵行这律法上的一切话。他说，有些隐秘的事情和明显的事情，圣经也是一样，圣经有些东西就写很明显的，但是叫我们那个东西明显的东西就属于我们的，让我们完全都没有办法推诿。神已经跟我们讲，就像前面讲的时候，神已经都讲了，那个东西超级明显的，请大家好好的回去念。可是我会想说，对啊，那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什么东西是真的很明显，我们没有办法推诿的东西？其实那个东西，其实我们都需要反复的思考。因为彼得他也说，我们有时候会忘记，所以他要常提醒我们，那些明显都有，我们必须要常思考。那这个时候我不会讲说，我觉得什么东西是明显的，大家可以去反思，大家信仰过程中什么东西是很明显的。那当然也会有所谓的错误的诠释圣经这样，这也是会的，因为彼得后书他已经写了，他说，并且要以我主长久忍耐为得救应有，就如我们亲爱的弟兄保罗。照着所赐给他智慧写的信给你们。他说保罗已经写信给你们了，但是呢，他一切思想也讲论这些事情，信中有些难明白的，那无学问不坚固的人强解，就如强解别的经书一样，就自取成人。彼得在这个时候讲了一个，就是说有时候人们会因为他们没有学问不坚固，他们就强解一些经书，就像我刚刚所讲的，因为我们有一些自己想要的东西，因为我们不想要那么的去认识圣经、顺服圣经，所以我们会强解一些经典。哦，在这个世界上有更多这种例子。哦，所以大家可能，如果大家对
现代的基督教有一些了解的话，你就会知道，其实很多人他们为什么不是在做基督教所期待他们的事情，因为他们开始透过更多的方法去在圣经里面找到一些缺口，然后他们就说啊，圣经上这里没有讲很清楚啊，哦，那我们应该可以这样做啊，或者这样做也不会怎么样啊，哦，这很多的东西，哦，在变成说已经开始错误的诠释圣经。那待会就开始要进入我自己个人的一个更加个人化，甚至都不是从圣经出来的信念。我个人觉得啦，我们刚才已经讲了，圣经上应该很多东西很清楚的，但是也讲了圣经上或者对神的政治上有一些东西，应该是我们可能不会很了解。那对我来说，我的建立我学问的过程中呢，我就学了一些哲学的东西，然后里面有个东西我觉得还蛮喜欢的，跟大家分享，就是叫至于刮胡。什么叫至于刮胡呢？就是我们把一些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完全了解的东西放在某个框框里面，然后就说，那我们就先把你放在框框上面，你就不了解就算了。然后为什么不了解就算了？其实我这段应该要删掉，但是这样讲就讲了吧。好，我们假设一个假设的前提，就是说有个东西叫预定论好。好，那个我开始讲。啊，我没有说好或不好，或对或错，反正它就是要预定论。然后这个东西真的是让我有点 confused。好，我必须要跟大家讲，我有点 confused。那我稍微做一些研究之后，我还是很 confused。好，这个东西叫预定论。然后我决定要把这个东西放在框框里面。好，我知道有这个东西。那为什么我知道有这个东西呢？因为神在圣经里面多次的提到拣选，哦，大家都知道，神一直在讲拣选。好，写错了没关系。好，神一直在讲拣选，对不对？没有人会反对嘛？神一直在讲拣选嘛，对不对？好，那可是我们又知道我们有什么？我们有所谓的自由意志，对不对？好，那有时候我们就会开始在想啊，那到底我们知道我们完全就是因为恩，我们的就是因着信也本乎恩嘛，对不对？那到底是不是神让我们脑袋转过来，然后我们就去相信神呢？那到底是不是，比如说神就是拣选我，不拣选他呢？哦，那到底这些如果都是神的工作，那神为什么不拣选他？那是不是表示神不爱他呢？然后开始这个问号就越来越多，对不对？哦，然后当然就会对心里面有些信心层面上面造成一些影响。那当然，觉得预定论到底是不是长这样呢？是不是像我想的那样呢？其实也不一定。为什么？因为这是神的计划，对不对？那我怎么可以知道神的计划呢？比如说，我怎么可以有办法知道说，比如说好了，那到底拣选和自由意志中间的那个斗争是什么？这个大家都会有问题嘛。好，大家有，还是我先问一下大家对预定论有了解吗？其实不了解没关系，重点就是他让我 confuse。那我很认真的去思考我很认真的去思考神，我也认真的去思考我自己。那我必须要承认几件事情，一个东西，第一个事情叫做神有没有讲拣选？有，而且神说在创造我们之前，我们就已经被拣选。我们是在创造以前就被拣选，所以我们拣选有，因为神讲。那我们有没有自由意志？有。而且我们认为自由意志是神爱的一种表现。对啊，我们在看证件的时候，不断的跟别人讲说，你不是一个那个电脑程式所设计出来的人物啊。为什么？因为神为什么让你有自由意志？因为神爱你，然后让你愿意可以自由选择，你愿不愿意爱神，对不对？我们那时候有跟 study 朋友这样讲。所以我们有没有自由意志？这也是真的啊。那怎么办呢？自由意志和预定论感觉那么的，比如说好了，那这个人。比如说，要讲什么呢？那有一天我如果决定不爱神，那我就离开教会，离开神。那这个东西就会，那我到底是不是被拣选？然后这时候就会有两派说啊，你不是被拣选的嘛，你本来就不在那个 list 上面。然后再来就是有另外一派，没有，其实你是被拣选，所以就算离开神，有一天神还是会把你叫回来。那可是我真的都不回来了，怎么办？然后就开始这个问号就越来越多。好，那就到最后发现这都不是重点，因为你根本不知道神是怎么选择人的，这你根本不知道。
再来第二点，我们说神拣选人，但是这个人他现在不做门徒，那到底表不表示他之后会不会是门徒？根本不知道嘛。那到底你什么时候才会知道这个人是不是门徒呢？就当你到了天堂的那一刹那，你就想说，哇塞，我是耶，好险，然后好险，不，那另外一个想法我们就不要讲，开始我们怎么不是这样，那就很衰了。可重点是什么？我觉得很多东西要等到我们上了天堂之后才会知道，我才会知道我身边这个人。某种程度来说，我才会知道，因为谁在进行审判是神啊，不是我啊，我怎么可能说你这个人你下地狱啊？一点用都没有，因为就算我说他下地狱，他还是不会下地狱，因为神搞不好解决他。在for now或在这个当下，这都没有意义，一切意义在神身上。所以我把什么东西放在刮胡里面，就是我把这个东西放在刮胡里面。为什么？因为神怎么样做什么事情，我承认我都不知道。可是也许有人知道哦，但是我不知道。好，我承认我自己不知道。但是那我知道什么？我知道是神拣选我。在现在，我相信神拣选我，我相信哦。那另外一部分就是，我也相信我有自由意志，所以我需要不断的去靠近神。那在这两个相信都成立的底下，我必须要做什么？我要去成就我的救恩，用什么？用我不断的相信和不断的选择去成就我的救恩。所以在这个思考下面，我把预定论里面所内涵放在某个神隐秘的事里面，但是我知道，我从我知道的东西，我决定了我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这是我的思考。那当然我也不否认预定论。反正如果你真的有去史德底的话，你就知道有很多人讲什么阿米念主义啦、克文主义啦、阿萨布鲁一堆。那但是对我来说，我都不管你讲什么，我就知道这两个。这是我的信念。大家参考就好。好，所以愉快的进入到结论了。结论就是什么？因为其实当圣经是那么的浅显易懂的时候，我个人认为，我们真的要更认真去看圣经，因为都是可以懂的。只要通过我们认真的话，其实我们已经充充分分的得到神要我们去知道的一切。那如果当我们不知道的时候，尤其是在做虽然说比较少年轻的门徒，但是我们真的要求神来赐给我们智慧来了解圣经上的这些东西。然后另外第二点，我觉得很重要的是，也很迫切的希望是我们应该要与教会这一个群体去一同认识神，因为圣经上说我们要一起同认识神。我相信我们要与教会这个群体去一同认识神，包括什么？包括我们的查经班，包括我们的牧区，甚至整个教会。其实我都更期待整个教会。我自己在这里分享，我很期待我们教会在神学上面有更加的长进。可那个长进不是从上而下的那种啊，你们就是应该相信什么，你就是应该。可是我觉得我相信我们要一起的去认识神，这是我相信的。这是教会的群体很重要，我们要一起去认识神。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应该了解到知识和真知识的差别。有些知识叫我们知道，但是一些知识真正对神的认识，其实会让我们在神里面去谦卑。就像我刚刚分享，我不知道有些时候我们可能就会觉得说，有一些知识真的会让我们觉得，比如说预定论一开始听到的时候，我会觉得说很沮丧，因为我会觉得说，那个谁会不会就不是被拣选的？然后在心里面就开始产生更多问号这样子。好，那把这问号都擦掉，做什么事情就是去很谦卑来到神面前，然后去问神，因为真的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只有神知道。好，这就是我今天的讲课。那跟大家简短分享一下，都是有参考资料的哦。我有买了一本厚的系统程序，忘记把这个作者列出来。然后还有网络上也可以找得到依照士兵注释的彼得后书。你也可以从查经大学里面去看到很多关于彼得后书的一些知识。我网站里面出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这个档会再寄给大家。应该我们会有个系统去寄给大家吧？有吗？没有，好，谢谢。那待会大家。